小苏打用了完全不起作用。不是小苏打不好使，也不是你操作不当，而是你没有找到正确的方法，你知道吗？其实小苏打用来养花竟然有14种功效，比如花卉有病虫害可以用小苏打，比如花卉不开花也可以用小苏打，再比如换盆不扶盆也可以用小苏打。可以说小苏打能解决你养花过程中99%的问题。如果你养花有困扰的话，一定要认真看完今天的内容，相信一定会有所收获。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下面介绍小苏打的14种神奇功效。观看影片同时不要忘记关注并给花花点个小红心哦。还有一个问题想要问问花友朋友们，你有遇到过花卉不开花的情况吗？有的话请回复1，没有的话请回复0。促进花开，对于很多喜欢开花植物的花友们来说，家中的花卉一直不开花是非常难受的事情，所以会想尽一切办法来促进家中花卉开花。比如使用一些催花的药剂喷洒花卉就是一种手段，但遇到这个情况的话，可以使用小苏打来试试。首先它本身并没有太多的药物成分，而且很多使用过的花友也发现它确实很好用，只是大家在使用的时候需要注意的是，使用前要先关注植物的状态，如果家中植物状态不是特别好的话，尽量不要使用小苏打。如果比较强壮，只是单纯到了花期不开花，可以放心使用小苏打来尝试促进开花，大概率都会促花成功的。比如绣球花、海棠花、天竺葵等这些并不喜欢酸性土壤的花卉，可以每2个月或者每3个月使用一次。小苏打与水的比例是1小勺小苏打对2-3升水。防治病虫害。夏天到了，养花时最烦人的事情莫过于漫天飞舞的蚊虫了，特别是蚜虫、蚊子和小黑飞，不仅招人烦，还会影响到植物花卉的生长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小苏打兑水喷洒，用法也不难，小苏打1克，白醋2克，溶解在500毫升到1000毫升水中，然后放入喷壶里面，喷洒植物以及花盆周围，大概1周左右时间就能看到蚊虫明显减少。除此之外，如果花盆里面发现蜗牛和蛞蝓也非常讨厌，因为它们会啃食叶子，对于花卉而言有着非常大的伤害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在盆土上撒上一点小苏打。另外，小苏打还可以驱除蚂蚁，发现蚂蚁后用小苏打和糖混合放在花卉周围，这样就能消灭它们了。即便是现在还没有发现讨厌虫子的话，平时也可以多在花盆周围喷洒，来有效预防虫害。小苏打与其他杀虫剂比起来的好处是，热量并不高，不会伤及到植物本身。延长植物花期。有网友亲自试验过，小苏打具有促进植物开花、延长花卉花期的作用，而且用了小苏打之后，植物的花朵还能够开放得更加硕大艳丽。具体操作就是将1勺小苏打和4000毫升左右的清水混合在一起，而后将溶液均匀喷洒在花卉表面，就可以起到促使花朵绽放、延长花期的作用了。消毒杀菌。养花感染真菌问题的话，会让花友非常头疼。小苏打有着很强的消毒杀菌作用，可以预防一些由细菌真菌引起的花卉疾病，如养护月季花和杜鹃花时，非常容易产生白粉病，此时就可以通过浇小苏打水来预防白粉病的发生。具体的方法是，将小苏打和清水混合，按3:1000的比例混合均匀，而后将小苏打水装入喷壶之中，在太阳出来之前喷洒在花卉的正反面，而后将剩下的小苏打水浇到盆里，可以有效地清洗花盆上的细菌真菌，起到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就算还没有感染真菌的植物或者花卉，平时用小苏打水来喷湿的话，也能有效预防白粉病、烟霉病、炭疽病、赤霉病、锈病等病害的产生。促进植物生长。如果你的植物看起来无精打采的，枝叶低垂，长得不够旺盛，就可以用到下面这个方法来促进植物生长。可以用到4升的清水，加入1小勺的小苏打，再加入一点点的七水硫酸镁，也就是泻盐，混合搅拌均匀后就可以浇到植物上，一般是每隔2-3个月补充一次。对于一些开花型的灌木花卉就非常适合，比如月季花。调节绣球的颜色。小苏打还有一个非常神奇的作用，就是可以调节绣球花的颜色。
大家都知道，绣球的花色是根据土壤的酸碱性而改变的。土壤酸性，绣球就会开出蓝色的花；土壤呈碱性，就会开出红色的花，非常有趣。花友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心情和喜欢的颜色，在临近花期的时候，给绣球灌几次小苏打水，绣球花就会由蓝色的花逐渐变为红色了。还有对于那些本身就喜欢碱性生活环境的植物，在盆土里混合一些小苏打，还能调节土壤的酸碱度，让土壤呈碱性。中和臭味，在养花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会使用一些生活垃圾，如果皮、淘米水、厨余垃圾等来沤制有机肥料。但是呢，沤制有机肥的过程中会产生很多的臭味，甚至会招来很多小虫子。因为很多腐败的物质是呈酸性的，那么为了减轻臭味，就可以往有机肥里面加入适量的小苏打来中和。臭味浓的可以多加一些，但是也要注意，小苏打加入过量的话，会减缓堆肥发酵的速度。同样的功效，我们也可以应用于日常生活中，比如垃圾桶异味的话，可以在垃圾桶底部撒上一层小苏打，也能吸收异味。预防叶斑病，小苏打在植物保健中的妙用让人瞠目结舌。你可曾想过，它居然能成为预防和治疗叶斑病的有效武器？只需要一勺小苏打溶解在水中，喷洒在植物叶片上，每月一次，就能轻松地预防叶斑等病害的滋生。这就像是为植物披上一层坚不可摧的护甲，阻挡了黑斑、褐斑、寒霜霉、白粉虱等害虫的侵袭。改善土壤，小苏打主要成分为碳酸氢钠，呈弱碱性，若是土壤的酸性比较强的话，可以在土壤里面加入适量的小苏打来调节中和，改善土壤的酸碱度。另外，一些适宜生长在微碱性土壤的植物，如绣球、海棠、石榴、石竹、黄杨、迎春、月季、木槿等，可以在浇水的时候加入适量的小苏打来调节，大概兑水500倍，而后将所得到的溶液均匀喷洒在土壤表面，1到2个月使用一次。但是使用也不能过量，毕竟碱性过强的话也是不利于植物生长。新盆缓苗，花市刚买回来的花，一般回家后需要脱盆换土，在花盆底撒一层小苏打，能防止出现僵苗现象，让新上盆的花更快适应环境，保持切花新鲜。平常买来的鲜花插在花瓶里，很快就会凋谢，可以把1小勺小苏打兑水3升，加入花瓶里面，然后每次换水时加点苏打水，然后再对花梗底部斜剪，就有利于鲜花保鲜，延长观赏期间。测试土壤酸碱度，栽种植物前可以对土壤的 pH 值进行测试，如果没有 pH 试纸的话，可以用醋和小苏打来测试。可以用一个小杯子多收几份土壤作为样本，之后将小半杯的醋倒入土壤样本里，如果看到土壤冒泡，那就是呈碱性的，因为与醋酸进行了中和反应。如果土壤没有冒泡，就尝试用小苏打水测试，如果起泡，就证明土壤是呈酸性的。另外，盆栽小番茄时，在盆土上撒一点小苏打，会让小番茄更加清甜。清洁花盆污垢，在养护花卉的过程中，总免不了要给植物换盆，而在清洁换下来的花盆之时，有些陈年的污垢总是很难清洗干净。这种时候可以利用小苏打，轻松将花盆清洗干净。具体操作是，在清水中混合加入一些小苏打，搅拌均匀之后，将花盆浸泡在小苏打溶液中，静置2到3小时左右。小苏打可以将污垢溶解掉，之后在清洗花盆的时候就变得容易多了。清洁叶片，当花草叶子上的污渍比较多，难清理时，用500倍的小苏打溶液喷湿叶子，再用毛巾轻轻擦拭，就能把污渍擦掉了。叶子较小、较多的花草，用500倍小苏打溶液喷湿以后，过上1-2分钟，用清水一冲，大部分污渍都能冲干净。叶子较大的花草，也可以直接用毛巾沾上500倍以上的小苏打溶液擦拭，擦完以后，叶子油光发亮，格外干净。花草叶子清理干净，一方面看上去比较好看，观赏价值更好。另外一方面，各种杂菌没有藏身之地，没有办法大量繁殖，花草就不容易生病。尤其一些叶子较大的花草，例如龟背竹、琴叶榕、橡皮树等，叶子灰尘多时，用小苏打水清洁的效果最好。
最后，在使用小苏打时，还需要注意的是，尽量不要灌根，特别是喜酸的植物。浇灌小苏打水以后，盆土快速从酸性变成中性或者碱性，会造成花草不适应，就容易黄叶落叶，甚至整株枯死。除此之外，使用小苏打的频率也要控制，病虫害多发季节可以10天左右使用一次。除此之外，一般大概2个月左右使用一次就可以，因为使用太频繁的话，花卉的叶子会看上去粗糙不光滑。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内容。如果觉得花花的内容有帮助的话，请多多转发，帮助更多的花友。同时，喜欢花花不要忘记点赞并关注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感谢粉丝一直以来的喜欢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